而接下来今天大世界话题的人物部分，我们就来带您看看普丁哦。普丁到中国去访问，眼尖的民众又发现了他怎么走路的时候呢，右手特别的不自然。由于最近普丁的健康问题不断成为焦点，同时也因为他今年又被拍到了身体有一些奇怪的动作，因此开启了新任期之后，他的健康问题现在又浮上台面来，受到大家讨论了。我们先来看看他的动作到底有哪里奇怪呢？仔细来瞧，普丁在走路的时候，或许动态的这个画面会看得更清楚。他走路的时候，虽然他的身高不是很高，只有170公分左右，但走路他很有气场。他的手呢也会很自然的往前面摆动，但是通常他的左边的手臂他是正常摆动的，但是他的右手就比较不一样了。右边的这只手，他似乎是有点不自然，常常是垂在旁边的，保持固定姿势。只是需要握手的时候，他才会把右手呢抬起来。曾经有报道就说了，他可能是在出生的时候，母亲难产，他是被医生用钳子夹出来的。可能是因为这个动作呢伤到他的右手臂，但是这个揣测后来被推翻了，因为普丁他的运动细胞还不错，运动能力也很好，写字也蛮快的。如果真的手受伤的话，不太可能做那么多种运动嘛。那另外也有人认为说，他会不会是罹患了帕金森氏症呢？但是如果是帕金森氏症的话，他的手也会不停的颤抖，这个状况好像也没有啊。所以这个揣测呢，目前也被推翻了。那后来有医学研究人员长期观察他的动作，就认为说，原来他的右手比较僵硬，可能跟他年轻的时候从事特务工作是有关系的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普丁年轻的时候是当俄罗斯的特务，特务人员长期受训，会把枪或是武器呢，通常会放在右手边的位置，也会藏在西装里面。所以右手呢，必须要保持警觉，动作不能太大，因为随时得要掏枪出来嘛。所以专家才认为说，可能就是一直接受这样的训练，所以他右边的手就一直垂下来，变成他的一个习惯，现在改都改不掉了。但是这真的只是一个习惯吗？今年普丁接受了一个长达2个小时的专访，专访当中露出了一些玄机哦。民众听到普丁在专访的过程当中，他身体状况似乎不是很好，不断的咳嗽，而且他的左腿呢，大家很清楚看到会好几次不自觉的颤抖。这个情况严重到他必须把他的左手压在他的左腿上，才能够阻止他的腿不停的抖动。而这个情况让专家觉得特别不寻常，尤其之前克里姆林宫有文件外流，诊断出了普丁有胰脏癌。大家在公开场合也常常会看到他的手上，曾经看过这个画面哦，手上似乎出现了一些注射的痕迹。那尽管对这些揣测跟传闻，俄罗斯的官方克里姆林宫都非常的低调。后来出现的这个画面受到大家讨论嘛，克宫赶快把这个官媒当中赶快把这个画面给删掉。但是这些有关普丁健康的蛛丝马迹越来越多了，我们也来带您看看。西装笔挺，大步向前，但仔细一看，俄罗斯总统普丁的右手臂就是硬邦邦，一动也不动。相较于左手臂自在摆动，右臂就显得相当僵硬，而且这样的情况不是个案。媒体多次目击普丁现身公开场合，只有左臂随着步伐摆动，而且从年轻时候就这样。对比时任美国总统小布希，普丁走路就略显僵硬，相关传闻不胫而走。最离谱的一种猜测是说，普京出生时由于母亲高龄难产，医生使用产钳时划伤他的右臂，出生就有缺陷。但这项说法恐怕不太可信，因为普丁可是样样运动都难不倒。冰上曲棍球动作灵活，完全不输年轻小伙子。还有这项运动也让普丁爱不释手。2000年普丁访问日本就换上柔道服，现场秀2招。因此，倘若他有肢体上的障碍，恐怕也不会如此热爱体育活动。英国一些媒体猜测普京可能患上了帕金森症，因为不对称手臂摆动是该疾病的特征之一。但欧洲的神经学教授却有不同看法。荷兰奈美恩大学医学中心学者引用文献指出，这恐怕跟普丁过去接受前苏联情治机构国家安全委员会 KGB 的训练有关。这本训练手册指示克格勃特工将武器放在右手套进胸部，左撇子的话就反方向，这样能让特工在遇到紧急情况时趁其不备，迅速拔枪。为了印证这番理论，学者发现俄罗斯前国防部长伊凡诺夫、普丁盟友梅德韦杰夫等人的走路方式也是如出一辙。
这些人都是有接受过相关的武器训练，因此研究人员就将这样独特的行走样态命名为“枪手步伐”。只不过外界一直很关注普丁的健康状况。Те, кто ее затеял, ожидали полного разрушения нашей промышленности, финансов, транспорта. 一句话都还没说完，普丁就狂清喉咙，是否间接证实自己的健康亮红灯？ Is Putin terminally ill? Of course. When do you think he's going to die? I think very fast. Soon. I hope. 乌克兰情报局长之前更惊爆，普丁活不久，连谁要接班都已经做好打算。Does someone take his place? What does Yeah, that mean the for you? replacement, transfer of power. This war should be ended before he's dying. 然而这一切都纯属外界猜测，克里姆林宫多次出面驳斥。但普丁今年接受美国主持人卡尔森访问时，就有英国媒体发现，在长达2小时的访问中，他身体常常挪动，左脚则不断轻踏或转动，甚至还传出普丁需要用替身现身公开场合。Подумал и решил, что похожим на себя и говорить моим голосом должен только один человек. И этим человеком буду я. Да, это мой первый двойник, кстати. 微笑带过相关传闻，不论是健康亮红灯，还是动用替身之说，真真假假，恐怕只有普丁本人最清楚。三立新闻叶柳报道。